绝五台山的蓝洁瑛去世之后，在娱乐圈引起了很大震动的。大家对于蓝洁瑛最深的感慨，大多数来源于蓝洁瑛让人心痛的悲痛遭遇。曾经在八九十年的港台，头顶如此巨大的光环，发展理应是顺风顺水的。但命运仿佛和蓝洁瑛开了一个玩笑一般，让她的前半生风光无限，后半生凄惨至极。参考和蓝洁瑛同时期的艺人来看，如今都已经成为了娱乐圈举足轻重的大腕儿，身价轻则数亿，多则百十亿。刘嘉玲、邱淑贞、刘德华、梁朝伟、张曼玉等等，他们的演艺之路或许也不是顺风顺水，但至少熬到了功成名就的年纪，现在享受着年轻时所闯荡带来的丰厚生活，不再为金钱奔波，可以按照自己的想法随心所欲地想去哪去哪，不禁让人感到羡慕不已。对比有多明显，对蓝洁瑛的伤害就有多深。造成蓝洁瑛这种遭遇的猜测有很多种，但最值得深究的就是蓝洁瑛自曝关于被性侵的一个说法，所涉及的两个人在娱乐圈耳大权力也大，一个是已经去世的邓光荣，另一个就是曾志伟。性侵的阴影伴随了蓝洁瑛的一生，以至于当蓝洁瑛亲自指出性侵的两个人时，很多人都选择了不相信。那时的蓝洁瑛已经被大家公认为是一名精神病患者了，媒体也多次传出关于蓝洁瑛精神不正常的报道。试问谁会相信患有精神人的一个疯女人所说的话呢？但据蓝洁瑛身边最亲近的人所述，蓝洁瑛并没有精神病，而且房间收拾的也很干净，不像外界所传的那么妖魔化。不过已经成为了大家以为的既定事实，直到蓝洁瑛去世都没有人相信她说的话。在她死后，蓝洁瑛的所经历的一些事才被越来越多地进入到人们的视野里，无疑这是可悲的。人去世了，再追究这些还有意义吗？蓝洁瑛原本还幻想着复出拍戏，写一本书，拍一部中国版的《飞越疯人院》等等，来讲述自己不公的遭遇，但最终的一切都破灭了。据警方公布关于蓝洁瑛的死因，是在浴室晕倒施救而亡，无疑这再次击中了人们内心的软肋，也是大家对于蓝洁瑛死后的一种救赎。11月9日，蓝洁瑛的追思会在香港举行，很多明星纷纷前来悼念，张卫健、张曼玉、陈美琪等纷纷现身来送别这位曾经惊艳港台的故友。但在追思会上，蓝洁瑛粉丝举着牌子上的内容引起了一阵骚动，也许有人会心惊肉跳吧，上面写着大佬出来谢罪。虽然牌子上没有明确地说出名字，但所指之人已经十分明确了。面对蓝洁瑛的指控，曾志伟特意举办了一场发布会来进行澄清，证明自己的清白。如今斯人已去，或许答案也终将不会出现了。原本古天乐表示香港演艺协会将会协助完成蓝洁瑛的身后事，但最终被蓝洁瑛的姐姐婉拒了，原因在网上也众说纷纭。不过据网上爆料，是为了古天乐着想，因为前几届的会长都是曾志伟，对于刚当上会长的古天乐来说，难度也是可想而知的。所以最终蓝洁瑛的身后事尊重了蓝洁瑛姐姐的意愿，低调举行。如果您有不同的看法，欢迎在下方评论。图片来源于网络，如有疑问请联系删除。